拿着中华民国台湾第一艘国造潜舰模型纪念酒，坐在这张由台湾造型匾额当椅背、长方形匾额当座位所组合起来的再生椅子上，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很开心。这张椅子是由副议长杨秀玉近来在环保局长马仲豪陪同下，到基隆市环保局再生家具工厂买回来，有台湾造型又有亲民党主席宋楚瑜落款署名的再生椅子，再加上最近民间好友送他一瓶第一艘国造潜舰模型纪念酒，让亲民党现在在政坛上唯一有公职人员明代身份的杨秀玉虽然很开心，但是对于台湾目前的政治现况却很有感触。出来为民服务最终的目的是什么？就是服务群众，让人民生活过得好不好，我觉得这个才是人民他所需求的。人民要的不是你每天在批评民进党啊，批评时代力量啊，批评国民党啊，我觉得每一个政党都有它的优点，应该要去看对方的优点，而不是在看对方的缺点。我想不可能每个人都是100%十全十美的。一位好朋友送我这个限量版的国造潜舰纪念酒哦，也让秀玉想到说，真的台湾人真的要一条心哦。那我想这些年来哦，因为这个政治的恶斗哦，那真的是对我们台湾人绝对是不好的。那也借由这一艘这个就是国造潜舰哦，这个让世界看到台湾，也让世界看到台湾团结一心。我相信未来台湾一定可以走入世界，让世界看到台湾。这款国造潜舰纪念酒是由台船公司和马祖酒厂合作庆祝首艘国造潜舰所发行的，黄色是首艘国造自制潜舰模型在船模试验时的涂色，这个色限量发售5000瓶，编号1168则是建造期间的编号。而亲民党主席宋楚瑜亲民爱民、认真专业、服务民众的做事态度和精神，一向是杨秀玉在政治志业上敬佩学习的对象。本身就秀俭更懂得感恩的杨秀玉，特地把这张椅子摆在服务处，就是要时时提醒自己，从事政治工作莫忘爱中华民国台湾以及服务市民的初衷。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